我们最后说的这位呢是林丹。伦敦奥运会结束之后，林丹向国家队提出了休假半年的申请。半年过去了，林丹即将于下个月复出，不过他将会缺席三月份的全英顶级赛。对此，正在东莞率队集训的李永波给出了解释。应该不会打，因为他3月1号才能归队。3月1号归队呢，因为我们从对他的保护的角度，运动员因为我们作为教练员没有看到运动员的竞技状态，你不能够随便的去安排他的比赛。休假这半年，林丹脱掉职业球员的外衣，以新潮形象频繁亮相国内外各类活动。不过林丹也反复强调，只要有时间都会扎进球馆保持状态，希望通过休息调整对接下来4年做一个合理的规划。我觉得最明显的目标那就是巴西奥运会，因为这是一个很大的目标，你可以通过很多小的一些每个月或者每半年的一些计划性的一些东西，能够才能让你实现到巴西。因为我没有想说就打一个明年的世锦赛就完了，我觉得可能那还比较短，因为现在我自己没有任何的伤病，所以呢我希望自己的职业生涯能够再长一点。说起来里约奥运会相对遥远，那么林丹究竟什么时候才会重回国际赛场呢？在3月1号归队以后，他经过一段时间的系统训练，完全达到了比赛的需求，他的体能，那我们才会安排比赛。3月1号归队赶得上苏杯吗？苏杯赶得上，因为4月份的亚锦赛已经给他报名了，亚洲锦标赛将可能是他参加的第一个比赛，那还要看是否他的训练情况能达到了要求。对，